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肚子大杨。今天哥们儿找出来坐坐，那就给点面子吧。本人有多爱烧烤，整个这条街满满当当的。再看看这边，一天三顿小烧烤啊。还是熟悉的地方，老楞他家。这灯光照完，你们又得说，我又抹口红了。他们家特色，就这猪爪杠杠的，就烤的可以沾鞋那种。刚才我问了一下老板，他这个猪爪都是手烤的，先烀了一遍。我说生烤，烤完了以后，就我估计一下扔过去还不得砸肿了，哪能这么软和是吧？来，我给你变个魔术啊，小伙伴。海鲜，有小伙伴得执着是吧？这也叫海鲜呢，一点不幽默。那叫啥？它也不是陆地长的，就叫。怎能比相聚促膝而坐？干对付。他们家烤这个贼香，这外面有一层焦。就是有一点小硬壳一样，完里边还软嫩软嫩的，有水有汁儿。看我背景，霸气不？煮了个方便面。他们家这鸡头是生烤的，嘎嘎香。鸡爪都有，那关键鸡爪还是谁？还是老王啊？叫什么？叫什么？什么家猪？什么？那是什么？这是这几眼神，眼神都是什么？就是说你高高一两吗？天儿一呢？这些眼神绝对没问题。就是里面还有大胖叔叔。那大胖也没有。那大胖估计你妈。哎，馒头片好了。Hello， 小伙伴，这是小两口里边的小老板，吓我一跳。老板比较腼腆，说完一句话比我还不好意思呢，脸比我还红呢，他还没喝呢。馒头好吃，全是椒盐的，嘎嘎香。你怎么今天老坐着搭着了？我让他给你俩练呢。新技巧。毛肚和蘑菇。他们家这个底料调的不错，我一到这地方就这样，嘴巴都擦不干净。
兄弟不会懂，人胸中支撑的火热，什么话都不用说，举杯把酒喝，今夜不醉不罢休，有梦一起做，什么话都不用说，一起唱首歌，都是兄弟都会懂，手足情深感动在心窝。